据香港媒体报道，港星刘嘉玲和影帝梁朝伟婚姻即将迈入六周年。刘嘉玲在12日放上和美国传奇歌手莱诺里奇合照，手搭上男方的肩膀亲密紧贴，她难得露出小女人娇羞表情，脸颊红彤彤，眼神迷茫暧昧，被网友怀疑是喝醉了。她开心地发文写了两首该知名歌手的成名曲，看来是小歌迷和偶像的会面。网友看到刘嘉玲紧贴着外籍男子，双方热情拥抱，不禁惊讶响应，你这样梁朝伟知道吗？娱乐新闻为您整理报道。